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台语有感而发第一集。我是小张，是安怎叫做有感而发？就是因为看到无讲会真艰苦，会着内伤，所以一定爱讲。咱今仔日要来讨论称赞台语安怎讲？你敢有去陈博士骗你？伊讲学佬就爱写这两字哦。将足实在想无，甲人学佬是安怎甲足有关系？这实在是天下奇闻呢。这集你一定爱来看，实在是难能可贵啊！陈博士这摆为着要讲学佬这两字，竟然有附文献。这个文献是《金瓶梅》这本小说。咱来看这句话，这句话伫第50回的第7段落。你若想要了解陈博士平常时拢看啥物款的册，我建议你会使去看第6段落。到底写啥？我歹势讲啦。咱倒来看这句话，看起来参像是人咧相拍，去互人整到的迄个，就喊一声学佬安尼哦，也是讲袜仔袂付清，就爱喊一声学佬安尼哦。这个学佬的佬竟然将足，到底甲人学佬甲足有啥物关系？我若甲人学佬是拢用言语。捌看过小张的影片的人，拢知影，敢若有批评无指教，毋是我小张做人的态度。今仔日咱经几字来讨论，咱来看卖，用另外一种的讲法，是毋是搁较有道理？敢讲甲人学佬一定都爱用到骹？小张讲的一定拢有文献。咱继续甲看落。咱来看第一个字。伫说文解字内底解说加善也，将言五声。集韵类篇内底讲即个字，就爱读作有、可、切、有、可、恶。但是即个所在，国语的上身，就是咱台语的第5调，读作敢若教的即个声调，所以即个字就爱读作学。礼记内底有一句。学伊益我，即字益就是抹出来的意思。别人讲好听话，互我听，甲我加善，我听落去到底，洋洋得意，袂输得听分，袂输得教务。即字学就是安尼用法。咱继续来讲第2个字，即字安怎读法？伫讲文内底讲，即个字就爱用庐山的庐。甲各位的各来切音，罗各罗。集韵内底讲罗访公言也，即字访伫教育部的网站内底查会到，会使读作访，嘛会使读作访。啥物号做公言？咱来举2个例。我若讲我唱歌比张学友搁较好听，即款的话就是号做公言。第2个例，陈博士讲伊家己上过汉语的研究，台湾第一，这当然就是公言嘛。这毋是干那公言尔，这是自我安慰啊嘛。用咱拄则讲的这2字甲斗起来，就读作学佬。学佬这2字拢将言，拢无需要出骹，就会使甲人学佬啊。这2字斗起来，就是以公言加善他人。咱来举2个例，互大家了解。第一，人若甲阮老爸讲，张爸爸，恁迄个囝小张，比电影明星搁较缘投呢。这一听嘛知影是公言，这一定是要来扬啥物代志嘛。第2句，张妈妈，恁迄个囡仔小张文武双全，是将才呢。若真正有人安尼来讲，敢若一个目的。一定就是要来借钱的啦。上尾咱来讲另外2种的可能性。这2种拢有可能是正字。第一，用公正不阿的阿，甲罗军的罗，甲斗起来，学佬这2字嘛有可能是正字。第二，
写作安尼，学老即字老，声倒呀，人伫你诶耳孔边仔，一直甲你报，一直甲你讲好听话，讲甲互你飘飘欲仙。学老嘛真有可能是写作安尼，反正不管安怎讲，学老毋是伫甲冤家相拍诶时阵得画诶，嘛毋是尾仔未付清诶时阵得画诶。上重要诶，学老无需要出着骹，甲足一点仔关系嘛无。今仔日我就讲到这，感谢你诶收看，欢迎批评甲指教，谢谢，拜拜。